据说他是珲春麻将界的一哥，哇，这刚刚走的那一位是什么？发哥是吧？赌神啊，赌神哈、啊！接下来出场的是麻将界的一哥。挺帅，挺帅，挺帅，挺好，脸有点红了。刚才那个发哥是假的呀，冒牌的。刚才那是他那是谐音，那是发哥。对，他是发哥，那你呢？真正的发哥，真正的发哥。你怎么干啥？在我家那一片啊，我不在那儿，他们都打不了麻将。你家那一片你不在连麻将都打不了？对。天哪，那你得有多厉害呀。所以说他是假冒的吗？冒牌的已经牵手成功了，你真的能不能牵手成功？能啊看你的表现了啊。我看灭的是谁，十五号满江被灭了啊。为啥没有灯啊？其实你哪方面都挺好的，性格也挺好的、嗯、就是长体重有点踏实了，太踏实了。我想找一个瘦点的。体重有点什么？太踏实了，怎么？体重太踏实了。哎呀，这个词形容的不错呀。我这不都减肥了吗？哎，满娇，我怎么觉得你是不是已经从那个减肥院已经出来了？那我现在自己控制呢，好几天就吃一顿饭，或者是几天的时候忙的时候都不吃，就为了减肥。因为我之前灭灯率是99.9%，都是说哎呀你这太胖了咋样咋样。那你看农村人找媳妇都嫌胖的，我一上我们亲戚家农村，哎呀这大胖孩子，这谁家说媳妇老享福了，都这么说。然后我寻思你这一会儿说嫌我一会儿不嫌，整得我可矛盾了。咱说啊，现在小伙找对象真是，要过去老人说哪家小伙把对象找回来了，屯里这些长辈们都得说，你看人长的媳妇儿白胖白胖的。嗯，这现在小伙找媳妇儿都得找干瘦干瘦的，是吧？干瘦干瘦还得有点肉。这就有点胖。说的对，这个没毛病啊。现在给这女孩都整懵了，干瘦还得有肉，那肉长在哪儿？长骨头里啊？真不会长了，我跟你讲啊，就五花三层呗，啊。来看一下场上16个姑娘对谁的感觉最好。12号、4号、9号。因为12号比较符合我们延边人的气质。对，这种我们延边人挺像。哎呀，你们可来了，可你们快点。大家好，我叫于洋，今年31岁，来自美丽的珲春。我现在有车有房，这就是我卖麻将机的店。我最大的特长就是修麻将机。你们现在看到的200多平米的店就是我开的，一楼卖麻将机，二楼是麻将馆。我家的店在珲春可以说是规模最大的了，珲春80%的客户都在我家买麻将机。我现在正在拓展我的事业，延吉已经有分店了，不久的将来整个吉林省我都要开分店。我未来的女朋友亲人家人如果有想打麻将的，愿意打麻将的，机器我全包了，而且是最好最豪华的。真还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这麻将界一哥他是打麻将这一哥呢。是，原来是卖麻将机。你们家这麻将机卖几年了？卖了，在珲春有7-8年了。7-8年了啊、哦，所以说在珲春绝对是有一号的啊。啊，11号，那个小伙儿，我觉着咱俩应该能挺合适的，因为我就特别爱打麻将。然后要是，那个你看你那要是缺人啥，我还能给凑个手。这不行，这不适合我杨哥。嗯，这不行，我俩能玩到一起去应该。啊，虽然我是
卖麻将机的，但是我不想找我的女朋友天天打麻将。那是为啥呀？身边有很多两个人天天打麻将，家都打没了，爱情都打没了，有的媳妇还跟别人跑了。这种事情太多了。打麻将把媳妇都打没的，两口子都打麻将啊，媳妇打打就跟别人好了。所以你总结呢？你的总结？我找着的另一半，我不希望他会打麻将。会，但他不玩。不玩，一般情况下不玩。忙得要命，没有时间。过年玩。别看开那个麻将局子，然后那个什么卖麻将，但是从来不打麻将，而且也不想找个打麻将的姑娘。哎，这个我觉得挺特别。哎，场上会打麻将的举手，我看看，来，举手。这一溜都会。哎呀，没看出伟贵还会呢。啊，哎，来放下九号同学铃，你不会打麻将啊？燕子姐，我不会是不会，但是他们那边绝对不诚实。看一小伙说不知道打麻将的，都没人举手，是不是？咋不诚实了？那玩意儿，那个四号那个杜月，那一天你家我姨那天天溜达的老勤了，我不相信你不会。你怎么不举手呢？你睡着了？我之前说过，我妈的人生三大爱好：烫头、打麻将、跳广场舞。我从小就看我妈玩，但是我看是看，我不玩啊，我会我不玩不行吗？那算的呀，我会我不玩。我问你刚才谁会打麻将，我也没说谁玩麻将啊。我不行，给自己留点余地吧，你瞅瞅你气的。我想给自己树立点好形象，结果被那个什么店员给揭发出去了。小伙儿啊，你不想找一个打麻将的姑娘，那你有一个乐意打麻将的老丈母娘行不行？那没问题。正好你那个最豪华的那个设备可以给老丈母娘用上，是吧？全有，全有。这行啊，这刀姑爷行啊。那如果要是老丈母娘爱打麻将，就是三缺一了。现在需要你上来凑个手，行不行？我凑不了，我没有时间，我得挣钱呢。真完犊了，就差一个了，也不差玩这两把。我可以给他找个老头陪他玩。这个是我这个行，这个有点像平时说话了啊，有点像了，有点不紧张啊。不行，你要给找个老头，杜月杜美丽他爸爸不行了。对呀，我妈去跳广场舞，我都得陪着，我不陪着都不让去。你给找老头能行吗？你要找王哥这样的行。找王哥打麻将啊？王哥没有钱，这谁都知道王哥没有钱。你认为王哥对你爸爸构不成威胁是吗？王哥没有钱。王哥的王哥零花钱才十块钱，八块是吧？八块啊，八块。你说多了，一个月八块吧，好像麻辣烫都费劲。王哥属实是坑哥，给小伙挖个坑。好啊，可是我觉得啊，我必须得替小伙说一句，这是有正事的小伙，是他懂得自己在做什么，是不是？嗯，真正我卖的是麻将机，我不是靠这个麻将来赚钱的，有正事。另外再多说一点行吗？电视机前广大的麻友同志们，麻将只是一种娱乐工具，我们要如果拿它来娱乐呢，可以陶冶身心。可是如果我们来拿它来赌博的话，那它就是罪魁祸首。是，没啥事儿，多看看全程热恋啊，这个是挺好的。哎，多好，我们传播正能量。对对。